后面的长旗官已经挥动了绿旗，表示赛道已经准备就绪，比赛马上开始。留意信号灯，信号灯亮起，灯灭起跑。这场 A 组的摩托车的比赛呢，现在已经是正式开始了。我们留意一下呢，李宗的表现。李宗今天的整体的起步表现呢，相对而言呢，比较的一般。现在来到了1号弯，今天的王一博呢，在起步方面呢，也是相对比较的小心啊，他困在中间的这个车群当中，一定要小心。现在大家顺利通过1号弯和2号弯的位置。今天我们的发车灯啊，几乎是亮起很短的时间就熄灭了，所以我们看到头排起步的车手有一点点的反应不及啊，反而是排在第2排起步的18号车手胡同已经取得了领先，而王一博也是稍稍反应有一点点慢，在起步的时候掉落了非常多的位置，但是好在他能够快速的找回节奏。现在对于他来说，要尽可能的安全通过这个前面的一个区间范围之内，重新取得回他组别的一个领先位置。那么当然，对于他来说 ，A 组别的主要竞争对手胡通明目前是在全场领跑的，所以接下来他的工作需要去花非常多的时间去超越其他的竞争对手。而他的队友李宗呢，由于在圈速方面，刚才提到他的个人实力呢是明显的强于其他的车手，所以李宗呢现在已经迅速回到了第1位的位置。因为王一博需要特别的小心，因为1号弯包括第1圈整体的交通状况非常的复杂，因为大家的整体节奏都没有带开啊，所以跑的这个车龙是非常的密集，在这个时候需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大家的赛道上的距离非常接近，如果超越和反超越的时候。稍微尺度留意不当，就有可能发生擦碰。在1号弯，刚刚有2位车手也是险些发生擦碰，但好在最后大家都能够顺利的通过1号弯。那么现在呢，王一博呢，相对而言节奏是比较的小心的，那么这个是非常正确的。毕竟因为他现在呢困在这个集团当中，车比较多，那么首先要做的就是稳定。现在他的队友李宗是排在了第1位，准备率先的完成第1圈的比赛。这名18号的胡同明呢，目前是在第2位。在完成第1圈之前，还向后看了一下，李宗呢在起步间的圈速呢达到了2分.887秒，胡同明呢第3的圈速也是2分01秒574。目前王一博呢是排在了第6位，起步间的圈速呢是2分02秒426。接下来呢，王一博是会慢慢的往前追的，毕竟他的圈速呢要比他现在前后的这一批车手呢是来得快的，他有能力能够超越对手，不过也要注意安全，要找一个非常合适的时机。看到在这边4号弯的刹车点，王一博有机会是晚刹车，率先超过了1位对手，提升了1个名次，来到第5位。那么对于王一博来说，他在排位赛当中已经是做到了1分57秒尾的一个成绩。这个成绩相对于场上其他的竞争对手来说，其实优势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在10圈的比赛当中希望王一博也能够稍稍耐心一点，在注意安全的同时尽量的去渐渐的来完成对手的一个超越，特别是他目前的主要竞争对手排在全场第2，所以这是应该现在注意到胡同明已经掉到了全场第3的位置所以王一博很快就能够去对前面的竞争对手来发动进攻。所以 A1 组别的冠军这边9号弯，注意到王一博再一次提升了位置，很快就来到了胡同明的身后，所以2位车手很快就会为 A1 组别的头名发起一个缠斗。刚才的王一博在4号弯和9号弯的超车呢非常的漂亮现在不断的往前追赶，目前排在第2位的就是香江。王一博现在已经完全到了同组的对手胡同明的身后，接下来那么就将会有非常精彩的这个攻防大战。目前呢，王一博在场上的名次方面是在胡同明的身后，第4的位置，他在排在跑的是暂时领跑是他的队友13号弯出弯之后，王一博应该轻松的超越了18号车手胡同明，来到了全场第3，同时也是 A1 组别的第1。那么现在他身前的目标就是江以及他的队友胡同明刚才在第3位的位置12号弯出弯呢，明显要慢过王一博，那么所以出弯之后呢，王一博迅速的在短直路上已经是超越了胡同明。现在王一博呢又超越江，来到了第2位的位置，那么紧紧的跟在队友李宗的身后。2圈过后我们看到李宗和王一博已经是快速的从发车的这个
比较劣势的位置上重新回到了领跑第2的位置。那么对于雅马哈万里达车队的2位车手来说啊，这个表现真的是相当的精彩。那么接下来对于王一博来说，有机会就可以去挑战一下身前的李宗，但是他们2位是不涉及组别名次的。对于王一博来说，去挑战前面的领跑车手，那其实这个李宗也可以根据身后王一博的一个节奏来去带领整个车阵，特别是王一博现在身后主要的竞争对手，看到胡通已经是落后在江江的身后，和王一博中间有1位车手的差距。李宗的排位赛的刚位圈速呢是1分52秒969，王一博的排位赛圈速呢是1分57秒628。那么目前的王一博圈速方面最快做到了1分58秒245。那么王一博呢今天进入比赛状态呢可以说是进入的非常快，所以虽然在起步方面呢遇到了一点小问题，但是比赛的第2圈就迅速的完成了对前面的各个对手的超越，现在已经来到了队友李宗的身后。那当然李宗这个周末呢整体而言也给了王一博非常多的一些帮助包括排位赛当中迅速的帮助王一博呢进入到了一个比赛的节奏，来提升他的圈速。而且我们注意到，其实王一博在上一圈的比赛当中最快单圈是1分58秒245，是全场的最快单圈。而且在上一个单圈当中，其实他是有涉及到对手的位置交换，这就意味着他在进行攻防战的时候已经做到了1分58秒245的最快单圈。所以对于他来说，接下来的比赛应该会是处于一个比较轻松的节奏，因为他身后的主要竞争对手胡通明还在和江江来进行缠斗。在看台大直路这边，18号车手胡通明应该是超越了江江，来到了全场第3的位置。但是1号弯我们看到江江反攻对手，顺势的又把全场第3的位置给抢回来了。那么江江和胡通明之间的一个缠斗，也会给前面的王一博更好的喘息空间，让他能够快速的带开在组别的领跑位置方面继续的扩大优势。王一博呢刚才那圈的圈速呢做到了1分56秒764，这个圈速要比他的排位赛圈速还要来得快，所以这场正赛明显王一博的状态真的是非常棒，要比排位赛要来得更好。那么当然目前全场最快圈速呢是他的队友李宗做出来的1分54秒648。在这个时候我们注意到18号车手胡通明陷入到了乱战当中，这边7号弯非常小心和江江在入弯和出弯线路上有一个交叉，所以需要避免到2位车手发生碰撞2位车手的节奏或多或少都受到了影响。那么在这个集团进行缠斗的同时，我们注意到李宗以及王一博领跑的2位车手分别进入到了自己的节奏当中。李宗已经是1分54秒648，就在带开，而王一博1分56秒764，跑得比自己排位赛还快。大家可以从画面当中看到，进入到这条10号弯出弯之后，大家知道雅马哈的赛车真的是一骑绝尘，身后的应该算是第3集团了，在进行一个名次上的争夺，目前也是为全场第3名的名次来进行缠斗。那么第3集团的这些车手呢，竞争的越激烈的话呢，其实他们的绝对圈速是会受影响的。这样的话呢，对于第2位的王一博就越有利。王一博可以趁着后面车手在互相缠斗影响圈速的时候呢，能够趁机的拉开他的优势。目前的王一博呢领先第3位的车手呢，应该已经有超过1秒钟的优势。我们来看一下李宗目前的最快圈速达到了1分52秒899。那么现在王一博呢是排在第2位，刚刚过去的这一圈的圈速呢，略比之前的圈速慢了一点点，1分57秒59，但已经足以继续甩开后面的车手。那现在也要比后面排在第3位的车手张浪要快的3秒钟，所以目前王一博这个第2位的位置呢，总体而言是比较的稳固的。而且王一博跑在的单圈范围是1分57秒585，而身后的对手主要的竞争对手都跑在1分58秒开外的单圈成绩，意味着在最近的2圈当中，王一博应该能够以1圈大约有1秒钟的优势带开身后的对手。那么我们的比赛已经完成了4圈，还有6圈要跑。如果按照这个形势发展下去，那么对于王一博来说，应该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特别是身后主要的竞争对手都陷入到了苦战当中。现在排在第3位的车手呢，就是6号的张浪张浪也趁着前个江江胡明等等的车手在激烈拼抢的过程当中冲了上来。7号弯豪杰的车手呢，几乎是同时进弯，真的要小心。在这里呢，大家不同的线路进去的话呢，出弯的线路自然宽窄也不一样，很容易会发生一些意外。无论如何，只要第3集团的车手拼得越凶，那么其实对于前面的王一博是越有利。现在王一博，我们看到9号弯的时候呢，张浪被其他的车手呢稍微碰了一下，那么只能够进入到草地缓冲区当中。第3集团的竞争实在是太激烈了。刚刚应该是江江和张浪这边张浪
没有能够把握好赛车的动能啊，最后是遗憾的摔车啊。希望如果他的赛车啊，而且还是面向了错误的行驶方向啊，这边赛车能够重新打着啊，在看所有的赛车顺势通过之后啊，需要特别小心啊，重新返回赛道的时候要特别小心。这边没有问题，但是损失了非常多的时间，像刚才说到的第三集团的竞争非常激烈，所以车手就要特别的小心，稍有不慎发生失误，一点点擦碰就有可能让比赛满盘皆输。又完成了一圈的比赛，比分1分52秒514，现在继续领先领先第二位的王一博呢有14秒钟的优势。当然，王一博呢全场是第2，但是在他所在的 A1 组当中，目前是排在了第1位。现在呢和他同组的胡通明已经是来到了第3位的位置，和王一博呢有2.6秒钟的一个差距。而他的现在的这么一个节奏呢，和王一博呢是差不多的。刚才王一博的这一圈的圈速略有些慢啊，1分59秒236，我觉得也是王一博呢战略性的把圈速放稳定一点点。首先是保证完赛，因为毕竟他目前呢还是有大概2.5秒钟左右的领先优势，没有必要在这个时候拼得太久。而且赛程现在才刚刚过半，而大家从我们刚刚的画面当中也可以看到啊，其实现场的风势会非常的大，对我们车手的操控也会带来一定的影响，当然对于轮胎温度也会有影响。所以王一博现在的主要策略应该就是把自己的圈速稳定在58、59秒的一个区间范围之内，然后看到身后的对手，根据对手的一个情况来评估自己的圈速是否要提速。如果对手一直好在大概有2.5到3秒钟左右的差距范围之内的话，其实对于王一博来说，保持现有的节奏完成比赛，应该是一个非常明智的一个策略。那么全场第一的李宗目前呢已经是开始套圈了，他的圈速呢相比其他的车手呢实在是有着非常大的优势。这边王一博小心了，我们的18号车呢就是胡通明，现在感觉上已经是越离越近了。胡通明呢在第3集团的竞争当中，显然之后呢，目前渐渐的进入到了一个正常的比赛状态，所以他的圈速也会在不断的提升。他当然也是希望能够追进前的王一博，毕竟2位车手呢都是从属于 A 组别是直接的一个竞争对手。这边王一博还是追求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圈速啊，通过了14号弯，刚才的那一圈呢是1分59秒236，接下来刚刚完成的这一圈的手速是1分58秒813。那么王一博实际上也在提速，只是身后的胡通明刚才这一圈更快，1分57秒600，所以王一博领先第3位的胡通明的这个优势呢已经被缩小到了1.4秒。现在王一博呢应该是感觉到了压力，他需要再把速度略微再提升一点点。对于王一博来说，稍微有一个不好的消息，就是身后的2位对手，包括胡通明和应该是王敬斌2位车手跑在同个节奏当中。那其实摩托车的比赛，2位车手共同来进行赛跑，并且圈速都相当的话，那其实2位车手可以形成互相的弹弓效应，并且在圈速上来获得提升。所以现在2位车手反而比现在目前处在第2的王一博的单圈速度来得要快，所以对于王一博来说也需要抓紧提速了。现在在王一博的前面呢出现慢车啊，这个是慢1圈的被套圈车，在过慢车的时候呢也要小心。看到王一博呢应该是出弯的速度呢略受一些影响，因为被慢车挡住了这个最佳的出弯线。看到他的整体的动作，他的出弯应该不是一个最佳的出弯的状态。来到了9号弯，身后的2位对手胡通明还有王敬斌已经是追近了。其中王敬斌呢跟他是不是一个组别，但身后18号的胡通明跟他就是同一个组别的对手。这也是直接组别名次，特别是 A1 组别冠军之争啊。我们看到在刚刚王一博出弯之后受到了一定的影响啊，现在2台赛车18号和85号之间的差距已经缩小到了1秒钟之内啊。胡通明已经进入到了攻击范围，所以王一博需要特别的小心。王一博呢目前的最快圈是56秒764，但过去的这2圈呢基本上是在1分58到1分59之间。来看一下胡通明的目前的速度呢非常的快，已经是来到了王一博的身后。王一博呢现在压力肯定是会变得越来越大。接下来我们看看完成的这一圈，最后一弯之后是我们的看台大直路，出弯的速度非常的重要。在1号弯的刹车点，看看胡通明有没有机会能够尝试晚刹车，这边没有选择贸然的抽头来进行进攻啊，还是紧紧的跟在王一博的身后。上一圈呢，其实胡通明的圈速呢要比王一博快了1秒钟以上，所以他现在完全是贴在了王一博的这个身后。接下来过了全速3号弯之后呢，马上就会来到了4号弯的位置。4号弯呢也是一个比较容易超车的一个地方。3号弯的王一博表现得非常好啊，整体的节奏，所以呢现在稍微拉开了一点点的
他全场排名的一位车手。那么当然，如果他发生失误，或者是在和胡通明竞争的同时来进行缠斗的话，很有可能会被对手同时来进行超越。所以，特别是这边还有2台慢车需要特别的小心处理起来要非常的干净和利落，不然出弯受到影响的话，会对他的出弯速度有非常大的影响。那当然，这边顺利通过9号弯、10号弯出弯之后，我们看看王一博的出弯速度似乎受到了影响。这边18号车手胡通明在出弯之后能够卡到王一博的内线，看看11号弯的刹车点谁能够抢到先机，而王继斌也卡到了内线。接下来，那么3位的车手呢，拼着进入到11号弯当中。那么目前看到呢，胡通明有可能是已经跑到了前面去了。刚才慢车的出现呢，对于大家的绝对圈速呢，是造成了一些影响。现在胡通明暂时是在王一博的前面，但王一博出弯的速度是来得更快，所以又反超前了胡通明。现在王一博继续排在了全场第2 A 组第1的这个位置上。上一次王一博就是在同样的位置超越了胡通明，来到了全场第2的位置，所以看起来在出12号弯之后，王一博的赛车还是可能占据了更多的优势。王一博也可以在这个弯角发挥自己更多的优势，尽可能的拉开与对手的差距，特别是在最后2-3圈的赛程范围之内，尽可能的在这个地方拉大与对手的差距，尽可能的避免在最后一弯甚至最后1圈的比赛当中被对手超越。现在比赛呢只剩下最后的2圈了。那么对于王一博来说呢，一个是要保证一定的平均速度第二个一定要非常的稳定，这样才能够抵御来自对方的一个进攻。明显看到4号弯的刹车点方面的胡通明呢能够做得更晚，所以4号弯之后呢，胡通明又贴近了王一博。现在他们的前面呢又遇上了被套圈的慢车了。那么王一博上一圈的圈速是58秒903，要比胡通明大概慢了0.1秒左右。胡通明现在率先进入到7号弯当中，完成了对王一博的超越。现在胡通明暂时是来到了全场第2 A 组第1名的位置，而且他在前面不断的做着一些变线的动作。但出弯方面呢，明显的王一博呢还是来得更快，来到了9号弯，王一博有机会能够反超前。刹车进弯暂时是没有办法，胡通明现在仍然是跑在了王一博的前面。王一博呢现在还要留意一下身后王敬斌的情况。当然王敬斌呢跟他并不是完全是一个组别的竞争对手，他的主要目标仍然是在他前面的18号的胡通明。刚刚在7号弯，胡通明选择的刹车点非常的晚，能够强势的插到内线来取得领先。这边11号弯，看看王敬斌和王一博之间的一个缠斗。希望王一博在和对手的进攻攻防战当中不要丢失节奏，因为现在是一个3路的竞争所以任何一点稍有闪失，我们看到这边12号弯、13号弯的一个连续弯角方面，王一博还是赛车有一定的优势，出弯之后快速的带开对手。那么在这一次的攻防战当中，王一博再次的是占据了先机重新回到了领跑第2名的位置，别的领跑位置。所以现在看起来3位车手的攻防战一直会持续到最后1圈，现在已经进入到了最后1圈。王一博呢刚才一圈的圈速呢是提升到了1分57秒884，而胡通明的圈速呢要比王一博慢大概0.1秒左右。现在比赛已经是来到了最后1圈，非常关键的1圈。那么去看这一圈的表现了，这一圈呢相信胡通明在过了4号弯之后呢，将会实时的向王一博发起进攻。这次来到4号弯的位置，这个刹车点呢暂时要比王一博来的稍微晚一点点，所以能够实时的接近王一博。7号弯就是刚才呢胡通明超越王一博的一个弯道。过了6号弯之后，7号弯就要来了，这是重刹车的一个慢弯。不过这次呢，王一博整体节奏把握得非常不错。胡通明帅，哇，非常的危险应该是胡通明自己对胡通明的一个失误，直接带倒了王一博。这个是我们在比赛当中最不愿意看到的。其实，在 MotoGP 的比赛当中领跑的积分榜Dovizioso也是在上一站的比赛当中被对手带出了赛道，非常的郁闷王一博现在的赛车呢似乎是没有办法启动。那么刚才这一下呢，的确应该是胡通明的失误。胡通明进入到7号弯的时候呢，赛车失控，结果带倒了在外弯方面的王一博。王一博的赛车呢，看来是没有办法启动，没有办法重新投入到比赛。非常的王一博自己非常的生气，非常的遗憾，因为这真的不是他的错，是胡通明自己的一个失误带倒了王一博。真的选择的有一点点太过冒失，太晚了，而且以这样的速度进弯，其实是没有办法合理的过线。这边我们的终点线出示了方格旗，李宗是顺利拿到了全场的冠军，但是我们的2-3名争夺战应该会有一定的争议了，因为王一博其实他已经走在了正常的入弯线路上，而且我们
说到就是胡通明的这个进攻啊，刹车点选择的非常晚，但是他已经low赛，就是我们说到没有办法以正常。